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看股。今天是6月28号，2023年呢、啊，说明天是哈利来亚哈吉啊。OK，说首先要祝我们的马来同胞啊，双马哈利来亚哈吉。说希望哦，大家如果瓦利甘崩，瓦利甘崩，回甘崩庆祝的哦，大家驾车要小心啊。还有回到甘崩，会大家会有一个快乐的假期了啊。OK，首先我们看看这个免责声明先啊。哦，看看这个哈利来亚啊，OK，什么哈利来亚哈基啊，OK，祝大家，给我们看看这个，免责声明。请注意，本人并非专业交易员或顾问，分享个人的交易过程仅为娱乐目的。本视频中包含的任何意见、报道、研究、分析、价格或其他信息均为个人观点，并非投资建议。对于因采用视频中的信息直接或间接导致财产或资产的任何损失，本人将不负担任何责任。外汇、指数、股票、期货、商品、能源、贵金属等交易具有高风险，请您投资前妥善研究评估，并请根据您的交易需求寻求专业财务顾问的建议。OK，首先我们看看国际展哦。哦呀，忘记了，Zoom Class 啊，OK，Zoom Class 中文啊，十五号啊，星期六啊，7月15号啊，OK，记得啊，如果你要上 Zoom Class，记得01839231129啊。如果你要上英文的是16号，10点半到12点半2个小时啊，是一样的啊。记得哦，你要首先你要参与我们的这个自动盈利课程前，然后你要看了这个15集的视频。有 Trading View 户口，然后装了 Smart MCDX 跟自动盈利啦，最好啦。如果你没有这些东西呢，你进到去，你上到 Zoom Plan 你会 blur 不知道我们讲什么了啊。OK，so 还有如果你们已经上了 Zoom Class 你要重温 OK，重温呢，我已经那个录影我已经做好了 OK，已经放进那个我的这个Cloud 的这个Google Cloud 了。So 你要那个重温啊，那个视频那个翻录啊，那录影呢，记得 send 那个。WhatsApp 给我01839231129啊，OK，我就会 send 那个链接给你啊。然后呢，你如果你要参加这个 Zoom 记得啦，你是参加一次罢了啦。你要重温的，我会 send 那个，我会给那个视频你啊。这个是 for 新的这个新的这个学生啊啊。所以呢，你是要参加 Zoom Class，或者你上次哦、啊，你不是讲这一次的你最新参与这自动盈利才可以进，说你上次。1月2月的，然后你参与了中课，你还没有，你参与了自动盈利课程，你还没有上中课，现在也可以上的啊，记得了啊，OK，你是上一次罢了，上一次之后你可以 WhatsApp 我有什么问题啊，你可以 WhatsApp 我的啊，我有 WhatsApp 的，记得啊，01839231129，还有你要重温，我可以 send 那个视频给你啊，OK，记得01839231129一个号码罢了，没有其他号码，不要中老千，不要中那些啊，这些 scammer 那些全部啊。01839231129没有第二个号码，我是没有第二个号码，记得啊。OK，如果他们用我的名字跟你讲哦，参与什么什么，你看到不是这个号码01839231129，那个不是我来的啊，记得啊。OK，我们看国际线。OK，今天马股收在1388了，还有轻，还有上一点呢啊，说至少我们的哈利来亚哈基杰啊，马股有一点点的动力了啊。OK，1.6301点啊，0.118%，新加坡呢也上了一点，0.113%，香港上了1.125%，恒生日经韩国 South Korea KOSPI 0.666%跌啊。日本 Nikkei 也上了2.015%啊，日本这个 Nikkei 真的很强，日本yen 就很惨，跌到不像样，日本这个什么呢？这个股票呢，就一直在上啊，OK，中国 FTSE 跌上了0.361%，中国 SSE 掉了0.002%，中国 SSE 掉了0.471%，所以亚洲还是蛮弱，澳洲有上一点啊，1.100%。台湾 TSCC 也是有上一点，0.2833%，Nifty 印度还不错，1.567%啊上。所以呢，这个反弹，因为昨天美国有点小反弹了啊，你看欧洲也有反弹了。
FTSE 英国富士 0.4568% DAX 德国 0.725% 也是上了，我们看昨晚上道琼美国上了 0.6298% NYSE 上了 0.824% S&P 上了 1.146% Nasdaq 上了 1.649%。 你要知道啊，美国还是在高峰，你要小心啊，这个上可能是一个短期罢了啊，美国还是在高峰。所以今天晚上啊，要知道啊，今天晚上经济上晚上啊有这个啊，银行主席这些啊，国行主席啊，贝利英国啊 ，ECB 欧联勒干，维纳日本，泽隆鲍尔，美国全部9:30啊，他们会有这个谈话了啊，会在这个有这个谈话，就是这个 forum 了啊，说可能他们会讲某些东西会刺激到 market， 你要小心啊，说今天啊 ，OK。然后明天又没有 market 啊，你刺激到 market， 明天亚洲大跌啊，你也赶不及星期五啊，你也赶不及一下子推那个嘛，一下子看出你要小心啦、啊。所以这样的时候又有假期啊，说那些大集团是没有不敢乱乱开枪，然后又有这些啊这些国行主席讲话啊，说如果出问题了，你明天也看到哇全部大跌啊，你没有在看啊，惨了，你星期五一开始哦可能会 get down 啊，说这衰啊很危险啊，很危险啊 ，OK。OK， 我们看补上情绪五十几天上升股388下跌股395啊，是 OK 啦，差不多一般。今天呢没有交易的是1123，没有交易的1123，然后呢没有变动的416 OK， 没有变动的416 OK， 就今天呢看到情绪今天呢量是2.823 billion 还 OK， 收在1388，就今天的盘早上有推上去一点，然后下午就是往下跑罢了啦，往下跑罢了，说今天集团下午是不会进场的，不，尤其是今天又有这些国行主席讲，这样多个国行主席讲话，然后明天又没有 market， 说他们不会乱乱进的啊，因为有什么东西明天今天晚上讲了，不，有时候有某些东西他们讲出来是负面的美国大跌明天亚洲大跌，你是没有的看，因为 market 明天是来亚是没有 market 了啊 ，OK， 所以就衰了，很危险啊，很危险了啊 ，OK， 看看这个板块全部是8%啊，消费0.008%没有变。工业掉了0.25%，建筑上了0.13%，科技掉了0.07%，金融上了0.27%，房产没有变，种植 plantation 掉了0.33%，阿里 ID 上了0.09%，能源掉了0.05%，医疗掉了0.4%，电讯上了0.41%，运输掉了0.04%，utility 水电跟工艺品上了0.95%。OK， 我们看这个图 KLCI， OK KLCI 的图啊 ，OK， 所以你看到啊这个啦，我跟你讲啊，这个这边 ，OK 1396被拒绝了，每个都是下跌蜡烛啊，红色蜡烛，下跌蜡烛，下跌蜡烛，下跌蜡烛，这个虽然是青色吧，也是一个下跌蜡烛，因为是个珍珠。珍珠呢那个针在下上面是不好的啊，是一个下跌的模式 ,OK, 证明那 market 被卖下来，它有冲上去吧，那个熊还是很凶啊，熊还是很凶啊 ,OK, 都卖的还是蛮多。看中盘你看没有动了，这两天它在守这13000，不要给它跌破罢了，跌破可能又跌多一层，就正在拼命的守这个13371，然后小盘也是正在拼命的守14830，就是这个底啦，这个底。Okay, 正在收这个底啊，这个底，所以啊，我看准一点啊，14798啊，正在收这个底了啊。OK， 板块没有东西看了，看看 utility 啊，水电 gas 啊，这个工艺品呢，它有一个头肩，把它好像要它回来，现在 test 那个头肩那个颈线哦、啊，如果它能突破那个颈线呢，它颈线在这边。而它突破颈线也许还能，如果它不能突破颈线呢，它也是会慢慢下调，然后它正在有一个下跌通道，看它能不能突破呢 ？OK，
哦，也许有一个小反弹板，它也是蛮高的，它冲蛮高了啊，我不觉得它还再能冲了啊，暂时我不是很觉得它还能冲板，我们看着啊，可能还有机会，我们等待一下，看看能不能冲破神，啊，这，很难讲了，因为这个有 DDD 我不熟了，这个很我也不是太熟，我也不明白玩这个工艺品业有 DDD 的股很少玩了，啊，他们不太怎么讲呢，啊，不太不是很多人玩了啊，不是很受欢迎啊，这样子应该这样子讲了哈，啊，很少人玩了，对，啊，我看这个，一讲到哪里去了？啊，我的这个 YouTube 到13000了，哎呀，真的要谢谢大家啊，真的要谢谢大家啊，说13000了，等了很久啊，那天是2900，是2900，等了很久，好，一直做功课，叫你们啊帮我点赞、点阅，记得点阅、听阅、听阅啊，那，啊，终于到了13000了，真的要谢谢你了啊 ，OK， 你看到我做了几多个视频吗？2000个视频，好，夸张啊，13000啊，谢谢大家啊，记得多点支持，记得今天也是要点阅、点赞、分享、留言，不要忘记天天支持啊，点阅、点赞啊，记跟我按那个 like 它，记得跟我点那个 like 它很重要。还有你第一次看视频，记得跟我点它，然后看一看这个，哦，你看到哎，怎么这个人看图啊？你不会看图啊，就不要看哦。不是讲啊，图你要有时间哦，拿一点时间你去明白一下，看图可以看到什么东西？我跟你讲，啊，机会、危险、情绪跟历史啊，你看了这四样东西呢，啊，对你的投资是很有帮助的啊，很有帮助的啊。OK， 分享，然后你开始你要不明白不要看啊，活到老学到老了啊。说如果你还没有赚大钱在股市里面啊，你不妨了解一下这个图，至少了解一下这个图是怎么样看啊，长期是对你有好处啊。我觉得啦，记得留言啊，你要开户口啊，如果还没有开户口或者你要开新的户口啊，然后要玩国际的，你可以试这个世界三 B 全马啊，其中一个最大的交易平台可以玩马股、新加坡、香港、美股了啊。然后呢，它的这个基金费是很低了，尤其是外国也是很低了啊。OK， 所以连接在下面，啊，你按那个连接，上面也写手指写到世界三 B description 那边，你按那个连接填一点资料，我的朋友这个世界三 B 的这个 remaster 会 call 你，跟你上网开户口，上网开户口，然后你再讲就可以开的，不用去哪里的啊。啊，在家就给开户口，然后这个是合法的，记得合法的啊。OK， 有问题啊，如果有问题呢，你是可以去啊 ，SC 可以去布萨那边，然后去那边 complain 的这些啊，这些是合法的。不合法的，你有问题，你去报警什么都好，怎么去抓啊？你都不知道那个平台在非洲啦，在欧洲啦，在澳洲、在南非啦，怎么去找啊？他累计设几十个公司、几十个地址这样子的啊。Interpol 也难找他啊，你看啊，这样容易啊 ，Interpol 要去找，那 Jocelyn 还没有找到，好像啊，还没有这样，还没抓他回来，马来西亚。哎，那个就笑话，就笑话了，不要讲了啊，那个，他好像要来马来西亚道歉啊，讲不了了啊，讲也是做出来的了，他们，啊，他敢来呢，真的啊。哎，谢谢你啊，13000啊，谢谢你，大家再接再厉，大家记得再 like 加多一点，再记得点阅点赞啊。OK， 我们看 Facebook， 可以3块5263啊，可以什么问题？可以三块完蛋了。做了更低的低啊，哦，这个低，做三块暂时不能。Problem request we are working on 啊 ，OK， 三块看来完蛋了。HRB 啊 ，HRB 等他们进去看，他在一个低点有机会老底哦。啊 ，Amos 讲好料啊，Darren， 哎呀，很 sad 啊，看到这个 market 啊，很伤心啊。OK， 赚赛不也是啊？叫 Cyber 啊 ，Hope 啊，有最希望叫 Market 啊，因为这个美国有反弹了啊，所以他看到这个啊有希望，美国是在高点啊，你要小心了啊。OK， 所以我们看看这个新闻啊，这些啊专家对 Data Sonic 有啊什么了 ，RSB 了，
觉得他对他乐观呢、啊，还是留着这个buy call57线呢、啊？我们看看 data Sony 啊 ，data Sony，data Sony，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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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ny，OK 5216，5216，哎，突破了，现在正在贴这个颈线啊，不是突破这个区。如果它继续再上的话呢，有机会哦。说 MIDF 有57线 ，RSI 有57线，说它是有机会哦。如果它再冲回上去零点，它能在0.45这边反弹上去，它是有机会啊、哦。它会做一个这样子的调整，其实调整后啊，它也许还有一层一层的上啊、哦，还有机会。暂时它不强，我们要等它红色动力多一点，红色动力来再推它上去啊。你这个你可以长期可以看看啊，你到时候你在一个低点啊。还不是低点啊，在这个三角形突破了啊，突破了啊 ，OK， 我不强 ，OK， 吉达 Global 跟这个Petronas 啊签合约了，签这个MOU 啊 ，OK， 然后呢要合作做这个renewable energy 啊 ，renewable energy 再生能源啊，再生能源的这个科技了。和功能呢、啊、CITIC Global BHD 正在探索与 Petronas Global Technical Solutions SDN BHD 在广泛的可再生能源技术和应用方面进行合作。就他们这个其他 Global 在一个做了一个三角形了，等它有突破线0.46哦，1.46 sorry， 它突破了，可能还能去，但是它在调没有动力啊。这生意赢到这个啊国防部的这个工啊啊，这个项目18 million 哦 ，rocket 啊啊 rocket， 啊卖这个rocket 给他了，70 milliliter 的 rocket 啊，2寸的 rocket 啊，和个什么 rocket 啊，打仗用的啦。我们看这个 destiny。Destiny 呢那天上了一轮吧，这个我是不敢玩了啊，这个是蛮波动的，这个那天有涨了一轮又跌回下来，这个是蛮恐怖了，7212啊，我是我，你看了、啊、他的不是想来公司不好啊，他的蜡烛看不清楚，这些我是不管不会玩了 啊，Prolexus 他的报告出来不好啊，业绩啊，亏12个million 啊 ，Q3 我们看一下 Q3 啊。YOY 跟上年比掉了616%，跟上一个季度比掉了155%，所以它亏12个million啊，上一年亏1.75啊，第三个季度收入是48个million，上一年是52个million，说生意不是太好了啊，今年哦，所以我们看看 Prolexus 你是啊，最好是不要动它，暂时我觉得啦 ，Prolexus 啊，给一个大跌6%啊，今天啊 ，OK， Prolexus 完蛋了。他跌破通道就完蛋了，我跟你讲啦，他一开始跌破通道完蛋了，不是公司完蛋了，他图完蛋了，记得、啊、不是讲公司不好啊。OK，MOV 啊，这个有目标了啦，马星啊，马星有目标了，马星有目标了。MOV 项目预定强劲，马星集团今年销售看涨。好、啊，说这个有给目标啊，MID 给他。哎，那你去了？78线 ，buy 啊 ，buy call 买入啊，78线啊，说我们马星有目标了啊，马星，我跟你讲啊，低点啊，那天我用自动盈利自动盈利策略看到 ，OK 是低点啊，说怎么样用自动盈利策略，怎么样用长期投资策略啊，你要上我的 Zoom class 啊，上我的自动盈利。注册自动盈利，看了课程，然后上 Zoom Club， 你就懂了。Zoom Club 我是专讲这个自动盈利，这个策略追动力股和长期哦，长期长期投资长期这个什么，自己讲到都忘记了，秘密价值投资，哎呀晕了 ，OK， 今天有很多 message 来了。秘密价值投资策略，哎呀，和自动盈利策略，记得自动盈利策略是追动力股 ，market 好追动力股啊、哦，我们有这个有这个讯号哦，和这个模式哦，怎么样配合来追动力股？
并并驾齿同时，这 market 很烂了。现在这 market 烂的时候呢，很多股跌到很便宜，怎么样去找？怎么样去 filter 出来啊？怎么样去 filter 这些股出来？然后怎么样去看这个股到底有没有机会啊？到底有没有突破？有没有反弹的症状啊？就是秘密价值投资策略啊 ，OK， 很久没有介绍，一直天天介绍这个我的这个啊，因为我们做了上一批的这个同学全部还没有啊，上中快全部都还没有上完啊，上完了啊，可能啊多一两个月我会再重新又啊做个 promotion 啊，因为没有 promotion 大家都在等啊，大家都知道啊，我会做 promotion 啊。promotion 值得了，不做 promotion 也超级值得，不，大家知道心里有数啊。我做 promotion 真的啊，真的不能错过了，要等下一个 promotion 啊，不能错过了啊。OK， 可以啊，下一个 promotion 可以来了啊，不用紧啊。OK， so 啊，78线，我们看78线。马信，我跟你讲啊，马信啊，头肩啊，说的慢慢上去，说78线 MIDF， 78线就是我们头肩，我量了头肩的目标也是差不多在这边，啊，说长期还能不能上，我们再等啊，我们因为这个我们是讲捞底是长期了啊，长期，哦，红量边有87线在这边啊，红量边有87线，说嘞，哦，如果我们从颈线这边突破追进去嘞，哦，追进去哦，有。20多40-48线啊都有了啊，说慢慢等，要等啊，记得捞底要你要有这个耐心啊 ，OK， 不是个个都是飞天股啦 ，OK， 我们看动力股变大，动力股有一点点今天科技了啊，吧，我觉得比较难了啊，刮光都裁员了啊，刮光都裁员了。中国的 PMI 全部跌了，就不是很好了。国际的这个啊、工业啊，哦，开始慢慢的小啊，叫制造业也是哦，慢慢的小，说不是太好。本大马斯其实在一个横盘，有突破前啊，这些全部反弹不，暂时是不是大反弹啊？说它的量也1.7，现在才5.512，说也不是不大哦。本大啊，伊纳利。这是撑住它不要再跌不了啦，不是大反弹，你那里也是啊，啊，你那里现在它在调，我们等它调了之后做什么模式出来啊，在这边反弹或者做一个啊，做一个什么模式，现在正在调，现在暂时最好不要动整啊，等它调完整啊，你那里正在调 ，Great Day 也是正在调 ，Great Day 有一个好像做了一个更低的高 ，Great Day 长期也是有机会 ，Great Day 小心看。Agritech 如果它有突破呢，我觉得我换一个 alarm 在这边。如果它有突破这边，也许它长期能去的啊。换一个 alarm 在这边，换一个。哦，你觉得哎，为什么 KS 都可以放这么多 alarm， 你都可以放一个罢了，因为你的是免费版，是放一个啊，我的是这个啊，是个付费的版，它可以放很多了啊。啊，就是付费跟不费版，免费版你至少你也可以看图是很好了的了啊，不要关注眼睛了啊，它免费给你看图是很好，因为这个 TradingView 它的图是很强很好用了，我用过这样多图了，我学读写了这样多年了，真的创意到这个 TradingView 啊，哇，真的很好用，很好用，很好用。Adiotech 看不到。哎，就看它一个缺口，一个啊，它一开一 IPO， 它冲上很高，这边有一个珍珠啊，我们要知道拿这个珍珠来做它的一个例子啊，就是啊一个怎么讲模式啊，模范，就是你这个珍珠呢，它在这边，它价钱来这边永远是有一个下跌的啊阻力，如果它冲破了这个珍珠啊，就是8毛钱，它冲破了8毛钱，它可能飞天了，但是它。还在这边，你要小心玩。暂时如果你要玩这个，应该是长期暂时看不到，因为它的这个数据太少了啊，太短看不到。然后你们也看不到历史，玩你可以，如果你要玩呢，可以也许可以短期玩15分钟，15分钟你有看到有通道啊，有通道啊，看到吗啊？啊，你可以玩的 啊，短期玩，长期是暂时是很难，除非它突破八毛钱啊，它突破八毛钱，证明它已经冲破了这个高点啊，也许能，也许。
还没有，没有，已经没有，没有主力了上面啊。OK， 我们看 AX 呢，看来是很爽的，我是不会追了啊。为什么啊？因为我跟你讲了 ，L V 一波、两波、三波到了，这个第四波应该是下跌波来的啊，应该是下跌波啊，我是不会追，除非它冲破，除非它冲破了这个高两块一啊，再讲。如果它没有冲破的话，很可能这个来到这边双顶，它开始跳下来了。不讲一定会发生，不一定会发生吧？我觉得我是不追了啦啊！经过三波了啊 ，NBA 三波后我是不追了。这个是我的战略了啊！你要不要追你自己考虑啊！我是不追。三 day， 今天量也蛮多了，今天量 4.8， 平均是 2.5， 我们 4.8 也不想超多了啊。我看工业 ，industry， Sandex 啊 ，Sandex， 2.3， 量也不大，405，现在370。给它可能这边有一个通道，它有机会去到通道顶，暂时啊，它不是讲太强啊，它有机会慢慢的上了，不会讲很强了，啊 ，best spot。Export 也到目标了，银行目标全部到了，他图间目标也到了，所以我觉得他在横盘也没有什么理由去追了啊。YTL， 明天有视频啊，虽然是 holiday， 我会做视频，不要忘记啊。OK，YTL 0.975， 说他好像突破了啊。YTL 如果明天跌回0.975下面就是假突破，要完可能就很危险。如果明天继续再去呢，我量了 ，OK， 用 Fibonacci 量了，它的目标会在 1.09 跟 1.15。我怎么样用 Fibonacci 来量 ？OK， 你上了我的课程就知道啊。OK， 或者你可以用这个也是可以啊，用这个趋势啊，趋势来量，啊，嘎趋势来量啊，也是差不多到这边了啊。OK， 记得啊，如果明天掉回下来是假突破，假突破冲长之后，假突破后冲长是下调的啊。OK。啊，阿玛萨基长期它是在一个低点啊，啊，如果你有上我的课程，你可以看到说怎么样找到这些低点啊，跟你讲啊，怎么样找到低点哦，就是你上课程你就知道了啊，我找到了我会跟你讲啊 ，OK， 你要知道怎么样去找啊，长期价值投资啊，这个秘密价值投资策略啊，就是怎么样去找这些长期在低点的股啊，所以我就我在课程会分享了啊。Okay， 尤其在 Zoom class，Zoom class 就是会，我会集中在讨论这个长期价值投资、秘密价值投资跟这个自动盈利啊、追动力股的这两个策略啊。我要这些这些全部是五级是功夫，你要学了这些功夫，你才可以用宝剑啊，才可以用这个什么了啊？宝剑呐、啊，就是我给你这两个宝剑啊。这保健啊自动盈利策略啊，和这个 Smart MCDX 跟自动盈利讯号了啊，你要有这样的功夫，你才可以用这样厉害的保健啊，你没有学这15级的功夫，你进去用保健分分钟你是砍到自己罢了啊，你要知道了啊，说不可以不学功夫啊，不练功啊 ，OK， 通道突破。啊，图表模式、烛台、通道、突破，全部你一定要学止损，全部你一定要学了功夫先啊，没有 shortcut 啊，没有 shortcut， 没有短啊，这个怎么找到啊？我就是用这个了啊，自动盈利啊，我的自动盈利这个秘密价值投资 ，OK， 所以现在它在一个低点，它开始啊推它上来了，阿玛萨基啊推它上来，我觉得长期它是有机会，第一你有看到啊、哦。它可能会做一个双底在这边一个底一个底啊，它可能有机会做个双底啊。Okay， 然后它是在一个低点 0.125 是在一个顶，再慢慢推回它上去，然后你看啊，它一直亏钱，它现在开始上一个季度已经开始有赚，开始有什么 有赚回钱了啊，所以你要看啊，它的季度报告啊，它一直亏了很多个季度，现在它开始Q3 23年开始赚回钱了啊。OK， 所以希望他再接再厉，他继续慢慢的赚钱，他是长期是有机会。这边我有写了，
如果获得多一些的项目还有这个高一点的这个盈利了他的账呢就是他有潜力可以长期了长期发展。OK， 所以今天讲这么先 ，OK， 大家祝大家selamat hari raya haji selamat happy holiday selamat holiday， 明天再谈，拜拜。